前我们大湾有一个很有名的俗谚，叫做“阴空出菜埔，大湾出水杂埔”。那我们来找找看，哪边有三合院？这边很像有。我们其实最期待的是在地人可以去认识家乡，甚至是愿意出来投入我们这样子的行动。这些聚落其实都还看得到它一直以来的生活轨迹。我是希望可以大家为了大湾多停留一点时间。